没日没夜的修车，生活少了点激情。今天带大家看看真正的赛车，这就是改造赛车的地方。看看东胜车队的赛车，这是 WRC R5 组别的赛车，每台造价200多万。这辆斯柯达精锐 R5 组别的赛车，号称同级别最成功的车型，在 WRC 的赛场上，不管是丰田还是现代，都不能小视这辆车。0到100的加速时间3秒出头。看车身的拉花，兄弟们一定很奇怪，斯柯达怎么贴个高尔夫的标？后面才了解到，此高尔夫非彼高尔夫，这个高尔夫是个服装品牌，因为老板是个骨灰级的汽车爱好者，所以有了这个车贴。我们来听听启动吧。赛车不管是外观还是内饰，都是会做到极致的轻量化。1.6T 的，1.6T 差不多接近300匹吧。1吨多，国际现在有一个标准，不能够低于1.50，恰恰好1吨。当场还可以做轻。这能 1.6T 300多匹，400多匹，很厉害了。所有的性能件，一切为性能的车，它都不是很华丽的设计，就包括这个风扇，这东西都是碳的。风扇跟造一起用，16000好像我记得。进口的配件就是贵呀，要是能自己生产就好了。不知道有没有大佬看我视频想投资的？赛车的驾驶室也是极简的，全部都是干碳，没有一点多余的东西，连门板都是碳纤维的，真可谓是钱都花在了刀刃上。还有更厉害的环塔155。环塔拉力赛全程4600公里，包含河床、戈壁、沙地等多种地形，还面临着复杂多变的天气。这不仅是对驾驶技术的考验，更是对赛车品质与性能的验证。一边就有4个轮胎。兄弟们，你们有没有见过这么厚的水箱？里面全是碳纤维。这里面就是一个硕大的风道，在上面这个地方。进气水箱，你想一下，在环塔拉力赛60多度的地表温度，赛车跑完了全程，是有多热牛？这后面是2块砂板，一个砂板就5000多。这个液压瓶是极致的轻量化，可以达到30个巴的压力。来启动下这台大尾巴，哇，逼成40万。避震器里面性能比重是最高级的。自带液压前级底，现车轻松自救。正式的比赛就有车用上了，松软的土极易陷胎，这就方便很多，也能够节省时间。垫上防砂板，直接就可以出。内饰是不是看着像没装好？但这就是真正的越野拉力赛车，这压根就没有重量，这个螺丝。真的，兄弟们，这台车肉眼所见全是碳纤维，而且都不是普通碳纤维。海弗拉，兄弟们，赛车给你的感觉怎么样？赛车它真的可以让你体验到生活的激情，感受到生命的放纵，可以说是享受到无尽的自由。我就曾经问过我的一个赛车手朋友，在驾驶赛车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他说，仿佛能挣脱地心的引力，感受到灵魂对激情的渴望，是一种无法言喻的自由。我感觉那个时候，他不仅仅是一名赛车手，而是一位勇士。我相信每一位热爱驾驶的人，心中都一定藏着一个赛车的梦想。曾让你遍体鳞伤。